大家好，我是雨姐，今天我们来学习镂空围巾花的织法。这种花型织围巾、织春秋毛衣都是非常好看的。这个花型呢是一针四行一个花型，能起针起单数针和双数针都可以的。好，我们第一针边针挑下不织，然后这一针直下针，然后绕两圈。好，继续。就这样把第一行织完。好，最后一针边针我们织下针。第一行我们已经织完，然后我们编织第二行。第二行我们第一针挑下不织，然后直上针，这样直上针。好，继续。就这样把第二行织完。好，最后一针我们直上针。行我们已经编完，然后我们编织第三行。好，第一针编针挑下不织，然后这一针从这里插进去出来，然后绕线加一针，再从这里出去啊。好，然后再从这里插进去出来。好，然后绕线，然后再直下针。好，再来。好，就这样把第三行织完。好，最后一针我们织下针。三行我们已经织完，然后我们编织四行。四行我们第一针挑下不织，然后我们这里三针并收一针，这样。就这样把第四行织完。四行我们已经编完了，然后我们这个花型呢就编好了。